大家好，现在为大家介绍的是 New HTC One 的另外一个功能，叫 Bone Sound。它那个是在于说因为 HTC One 正面两个都是那个立体声喇叭，它在播放的时候就会有左右声道的呈现效果。那另外它在那个铃声啊、扩音的时候，声音都很响。来测试看看。然后播放影片的时候，如果我们把它合放的话，你可以听到很明显的一个飞机的那个从旁边飞过的声音，它是有左右声道的区别，然后音量也很大声。然后在播放的时候，它这边有个 B， 就是那个 B 时间效果启动。除了这个影片以外，另外在音乐部分，如果我们播放音乐的话，可以听到它音质很好。我可以听到它的音质表现是非常突出的，很清脆，然后声音很小，还有细微的一些声音，原则上在这种那个手机喇叭上听得到，算是非常厉害。那是因为它的那个喇叭就正对前方，所以效果会特别明显。